把水都送开。 飞哥，这个意思啊？你相信我一点都没 PK 以后你给我自办去。飞哥，好像没 PK， 咱别成枪了。你别狗眼看人低。飞哥，别成枪了啊！我俩比较自办一点。哎呀，没事。兄弟们，今天给飞哥做个叉烧肉。 黎明，哎呀，那爷子不吃。叉烧酱540克，米酒6两，生抽1斤，白糖7两，味精2两，适量大料甘草、香叶、五指毛桃、搞搅拌均匀，煎一下五花肉。 你相信我从凳子上跳下来吗？嘿嘿，飞哥，哪两块哪歇着的吧？够硬的。我的妈！接至两面金黄捞出，倒入调好的叉烧汁，依次放入煎好的五花肉，加入清水，没过五花肉即可。大火烧开，小火慢炖。 到了这种程度，要不停的搅拌，慢慢搅拌，直到收干汤汁为止。老雷，你相信咱的事儿这脖子吗？飞哥，你好好的，别折腾他。你还是狗眼看人低。老雷，你放开我，你别推两马也好了。老雷，呀，飞哥我家的呢？你把飞哥给我找好，别给他推两啊。把水都松开，松开。出锅。 来，飞哥，这能给我吃？哎呀，这才过瘾呢！王雷，撑死没？